快啊！义父，义父，怎么样了？啊，怎么样？啊，我头疼，浑身没力，使不出劲儿来。你呢？我也差不多，并无大碍。义父，怎么好像中了十香软金散呢？不可能的，是不可能啊！这东西只有赵敏有啊。赵敏。我的屠龙刀，刀，屠龙刀，屠龙刀。你答应过我，要替我做三件事，没忘了吧？不敢忘，姑娘有事请讲，我一定去办。现在，我要你答应我做第一件事。我要你陪我去取那把屠龙刀。周姑娘，周姑娘，吴姐，怎么样？他中了十香软金散，而且还中了一掌呢。是他，肯定是他。吴姐，快来呀！吴俊，吴俊，义父，朱二，朱二，他怎么了？怎么会这样呢？啊！这个死妖女，连朱二都不放过。吴俊，救他，救他！好姑娘，能够娶你为妻，是我一生的心愿。主儿，等你身子好了以后，我们把这件事办理妥当，我们立刻成婚好吗？不，阿牛哥，是我真的不可以嫁给你，因为我的心早就给了那个凶恶、狠心咬我的张无忌了。主儿，不，阿牛哥，不，
你什么都不要再说了，让这个秘密永远永远的藏在我们俩的心里。主啊，主啊，周姑娘，周姑娘，周姑娘，没事吧？我没事，我就是胸口好疼。放心吧，我已经帮你稳住了内伤。嗯，发生了什么事？是那些波斯人干的吗？我怎么一点也不知道啊？只怕是赵姑娘干的。在昨晚的饮食中，她下了毒。不会吧，郡主下厨一片热忱，她应该不会。不要再提她了，人心隔肚皮。我们中的是什么毒？我们中的乃是十香软金散。怪不得跟那个时候在玩死一样，浑身一点力气都没有。周姑娘，你放心吧，我的九阳神功可以驱毒，不过需要一些时间。他们两个，珠儿和谢老爷子